位来宾猜拳，啊，赢的先选主持人，选掉主持人，一人选一个。来宾，来宾，来宾，你们往那边集中，来，预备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哎，好，三个布，三个布猜，剪刀石头布，哎，好，两个布猜，剪刀石头布。哇，是小可，小可可以先，小可第一个，小可每次来院士也都是。他这样子分一分的话，他现在也没有办法。就你吧。我跟你讲，他选你一定有用意。因为你游戏强，如果你是残雕啊，他待会就马上就可以观察你。对对对啊。哎呦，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两个果然是老谋深算。第二个是平彦，我一直要找谢志，找我。好 ，OK， 那就孙谢志。然后刚刚第三个是小齐券，对，但我要控制。OK， 好 ，OK， 完了，剩两个女的，好，那个花花，花花，对，好，我就知道他很聪明，对，他很聪明，对，然后我游戏也很机智。哎，你这样讲完，青青很难过，对啊，不是，我们因为他很机智，上次我们玩过嘛，我选青青。你是没得选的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他很 gentleman， 他赶快先跳出来，就代表说我不是选胜的，我本来就想要圈圈了。是的，是的，他是这样子。换一下位置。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来换位置，换位置，刚好不。那现在可以开始抽了吗？来宾先来抽。这个机制是我们好像没有出现过，因为它有点错综复杂。就是过去好像只要揪出什么揪出残雕的身份就好，但是现在残雕好像你也不能大肆宣扬，也不能干嘛。花花，你是不是有暗号？一直在摸头发，这不是很长，干嘛一直摸？这是秘密任务，这是任务，对，秘密任务。这是残雕相认的方式吗？你干嘛一摸？机制已经摸出来有秘密任务，因为你知道什么？我觉得应该有一个相认方式，是他们私下跟他讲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农民，这个残雕跟残雕之间毫无相认的理由跟方法。可是两个残雕有要相认的必要吗？对啊。应该有，应该有，是不是？应该有，那我们就尽量不要拿第一名嘛。对啊，哎，可是这又很纠结，拿第一名不是，这又很纠结，因为你要第一名，你才有五张卷，对，因为最终还是比卷，对，对啊。那其实还是认真拿第一名就好。那我们在儿童乐园，我们要玩什么呢？好，来五队嘛，哈，每队要在各自的区域内，利用饲料跟自选的道具来吸引鹅的青睐。就看你有没有鹅状元，然后依照鹅吃饲料的顺序排出名次，就可以获得相对应的饥饿槽。然后前两名的队伍可以进行冲击，然后跟换队员闯下一关。刚刚讲到选自选道具啊，所以我们可以自己选道具吗？对对对，道具有天鹅的服装，还有天鹅娃娃，还有真的鹅蛋。然后天鹅照片，还有大声功跟学鹅叫，每组选一种道具啊，每组只能选一个，如果被选走就没有了。那所以每一组他谁先选出来猜拳？猜赢的可以先选。好，小齐先猜拳，赢的可以先选。看剪刀石头布，最赢的先选啊。好，三个选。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哎，是是是，还是五件，怎么样？第一名，你要选哪一个？不会选，然后就被赖。哎，天鹅不是那个，你想要天鹅？鹅会喜欢哪一种东西啊？鹅看到天鹅不会走了吗？不会，他觉得看到这个有亲切感，因为我们人已经是庞然大物了。你再给他更华丽的东西，他只会觉得更害怕。我觉得肯定是这三样的其中一样，绝对是照片。照片的，他会觉得照镜子，他好奇，他就好看。对，然后他过来还这样对这样。照片也是蛮合理。那我觉得蛋好像也挺合理，我觉得他会觉得很亲切，因为这就本身就是他生出来的嘛。然后我觉得是别人生的，对啊，可以嗅得到。所以你是偷蛋人，蛋，好。里面说蛋，就蛋，蛋选走了。好，然后第二个是我们。天鹅湖，没办法，大声功感觉是人虎哥。我跟你讲啊，我刚猜出了，然后最后猜出的是谁？最后我们，你今天可以先拿去，我可以直接拿也没关系，不用想，就一定是这个。
现在大家都已经拿好了自己的法宝，对，这个线是不能超出的哦。好，所以大家要在这边想办法。意思是说，我们可以想办法这样子，但是你不能够，人不能超出，人不能超出。OK， 因为这就看鹅他愿意到哪一组了啦。好，对，其实就看鹅了。群群，你觉得你们有胜算吗？有。我们先讨论好战术了。你看他不像天鹅，像是像鸵鸟。你们的鹅嘴唇发黑耶，其实真的蛮难讲。真的。对啊。好，来。来，麻烦请开始。先知道灰队，恭喜灰队逃出。好幸运哎，怎么会这样？竟然被吃完了哎，这个没有，我原来有鹅圆呢。好，我们刚才这样理解了，第一回合下来有两个关键，第一个关键他是先往照片前进，他真的觉得在照镜，或许有这个可能。第二回合请开始。他被咬，他不会死。Yes， 因为他们过来，虽然第一个靠近这个人，他是啄这个布偶。对啊，他生气。对，再来一个，对，来对。好，来第三回合，请准备。好，照镜子跟学鹅叫现在脱颖而出了。我们刚才这样子看下来的原因，我觉得我们是比较吃亏，因为鹅从来没有离我们大概连近到我们的范围都没有。他们视线里面没有我们这个地方，一直以为他看到布偶，他会觉得看到同伴，结果他刚过来竟然先咬脖子，他攻击他，他生气啊。对啊，那他还好是啄那个，如果是啄他们那就完蛋了。他刚是磨蹭他，哎，是磨蹭他，哦，撒娇就对了，他觉得他是同类。对，来第三回合请开始。来，我们这边有女朋友的蛋啊，吃死了。他们真的喜欢天鹅装哎！天鹅装啊！他们真的跟你比较好哎！对，他们喜欢天鹅服哎！好，所以恭喜第三组逃出。好了，第四回合请准备。好，就剩我们最后两组了。对啊，他哪里不好？为什么他们就是？其实老实说，对，一张跟两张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对，真的差不了多少。一张两差不了多少。铁志哥，你要不要？你们想要中间给你们了，给你们中间，我可以借你哦。因为全白，而且比较白色，比较有亲和力，比较亲和力。对，但事实上哈，我们也是白的，因为这一组再怎么赢，也就拿两张，好像没有那个意义。哎，至少多一张啊。对啊，多一张是一张。对啊，我可以出借。我们两组啊，我们就决胜负，我们就分开，中间不要有人。好，中间不要有人，我们要不就不要。好，好，好不好？那他等一下过来，你都不要过来哦。你们当时是不是又被抓这只？对，他不喜欢他哎。我觉得是他太花俏，他觉得他有这个缎带，他不喜欢。好来，第四回合请开始。来吧，来这里喽，来这里喽。Oh, my God.
鹅的选择是这么微妙哎，它可以分辨真的跟假的。对，那到最后是连这边都不想靠近。对，对，他不喜欢。可是妙的是，明明两边都是鹅哎，对、啊，就他们会喜欢它。君君刚刚有讲到一个点，他说他们有毛。哦，他们喜欢有，他们也是毛毛的啊。他们会不会感觉就是像比较亲近？要处理。刚刚花花又讲到一个重点，会不会是他们这样抓着，以为他们是死掉的鹅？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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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燕佩讲的，燕佩讲，看他们两个这样，他们觉得很害怕。对，就像死掉的鹅这样子被抓去哪里？被抓着，怕被那抓去当鹅肉这样。所以我刚刚这个，但是我们从不抓它就这样子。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比较好吗？所以他们这样子是因为栩栩如生。对，而且我们一直这样蹲着挺立，活灵活现的。喜欢最真的嘛？对对对，最真的。对，你看这个真的照片的，对。对啊，名模啦。但这个鹅实在是很有趣，这因为完全就靠鹅判断。好，来，那现在就那怎么？先吃东西啊，前两名先吃东西。那你们可以享用你们的美食，美食可以享用，然后又有限索可以拿，嗯，还有很多饥饿券。哎，对啊，五张四张饥饿券，感觉就已经先炸开来了。好，所以第一名可以先来，对不对？可以听彼此身份，你只能派一位看谁来。那就第一名先去听线索的时候，让那个第二名来猜拳决定谁要出去，好不好？好，来第一名，请出列。你们这边只有一个可以知道。一定都想要，因为你们是一起的胜利。我是觉得我的身份就听完以后没什么意义。开始了，开始了。我的一生你听完都没意义。其实要换队员，时间之战。其实要换队员，只是可以知道。换队员的方式是因为你要知道其他人的线索，对。因为我们绝对知道彼此了。身份是。来宾苏燕佩的身份是，不可以说，农民就知道，我感觉，我就这样问你们两个有没有害怕身份会被对方知道？怕呀，不敢怕，怕啊，怕啊，你想知道我不怕对，怕死，会不会不怕？因为我们要演残雕啊，对啊，我们农民除了当农民之外，我们要想办法努力演残雕啊，让人家误以为我们是残雕啊，投给我们，他就是花花跟。燕佩都彼此都知道，彼此的身份好冷静。他们如果待会儿，有点不太像啊。好啊，太像了。看看我真诚的眼神。没有，在这节目没有任何真诚的眼神。那我们叫做我赢得进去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石头布，石头布，石头布。你什么默契呀？好，你要知道我的。好紧张，好想知道。很会演哦 ，too much， 很会演哦，徐小可 ，too much，too much， 太狠了，那个太会耶，来一个，惊动全场，徐小可，没事没事，我都知道了，医生都跟我说，不愧是熬了十几年受力的，你又把秘密说出了，没事没事，医生，医生说很严重，医生说两个人活很久，但这辈子就这样了。